敢不敢找2个专业摄影师比赛拍照，但私下告诉他们要偷偷输掉比赛，看看他们能把模特拍得多丑？哇，太刺激了吧！我们找来了2位专业摄影师，一位是5年外拍经验的小朱和3年拍摄经验的小胡，告诉他们成功输掉就送1颗镜头。好，这2位就是你今天的摄影师了，看起来好专业。2位摄影师上来也是受到了模特的肯定，他们又会给模特带来什么样的照片呢？就是我今天也会用手机帮你拍眼照的，模特就交给你们了，你们谁先拍？我先拍吧，我在附近踩点了。哇，不愧是专业摄影师，竟然提前踩点了。但你看，它个光一打在脸上，就有那种秋冬氛围感的感觉，是吧？哎，啊，这么近，会不会太近了？放心，我是专业的，相信我啊。这小子灵真其手啊，真的。小胡人傻了，他想不到小猪能菜到这个地步。哎，不对哦，你把这个花插进鼻孔里。插进鼻孔里？哦，对，今天很流行的一种拍法。你确定吗？中国人不骗中国人。模特相信了。对，就是这个角度，绝美。哇，好有生命力啊！怎么样？哇，我看看，好好看。哎，不用看，留点悬念。小胡看到照片直接下猛了。啊，到你了。你打算怎么拍？小胡该怎么输掉比赛呢？你把鞋脱了，站在上面，这样更能贴近大自然一点。对。哇，很美，哇，非常棒。你这干嘛？我要拍。小猪也感觉事情有点不对劲了。这个修长大腿拍出来，来。确定这样好看吗？非常长，非常棒。看看，是吧？你看，小胡自己都憋不住了。这都是什么呀？怎么拍成这个样子了？丑死了！没事，我刚刚给你抓拍了几张照片，你看一下吧。哎，这一张还挺好看的。那这样吧，我去那边再给你抓拍几张照片好吗？哎，无论你摆什么姿势，我都可以给你抓拍好看的。好，转过来。哇，好看！哇，太美了！哇，你什么时候这么会拍呢？有点技术呢。当然啦，我用的是 OPPO Find X8，抬手就出片，抓拍氛围感。你看这无影抓拍，长按连拍，这卡卡声带劲不？抓拍侠吧，这次给我也整一台。走，继续比赛。现在是同步拍模特环节。小猪和小胡心态都已经崩了，2人都拼命想拍出更丑的照片。抱着他，抱着他，对，手往后打。哇！对，就这个角度。模特对他们已经失去了表情管理。哎，等会，这个角度好看，我给你抓拍几张。你干嘛？
抓拍呀，特别好看，信我。好，这是2位大师选出来的照片，你更喜欢哪一组呢？这拍的什么东西啊？哇，你们拍的好特别啊！我可以不选吗？不可以，一定要选一位的。好，做出你的选择。3、2、1。那就这位吧。小猪非常遗憾地取得了短速比赛的胜利，恭喜恭喜！输掉的小胡将获得1枚镜头。完成一个大冒险就满足你一个心愿，挑战吗？什么心愿都可以吗？就只要我能做到都可以。那大冒险是什么？你在人最多的地方跳点来。天奶，啊，头在天啊，头在佛买。这个没病吧？我们快走！救命！你的愿望是什么？帮我把这个月花呗还了呗。一个大冒险换一个心愿，挑战吗？什么大冒险？张元英转圈，简单吧？简单吗？来。美女，我知道你，我是你粉丝。那你可以吃了这个酸奶肠粉，然后我完成你的心愿吗？彩蛋。我开始吃喽。吞下去，吞下去。那你的愿望是？找个帅哥陪我看一直想看的电影。来了。站这么近啊？没事，看什么电影啊？对不起。我们一起聊太阳。也可以，那等一下我拿票。电影刚开始，2人还在甜蜜互动，头上白纸黑字写，越来越投入了。要关注他。你天天嘴上骂我傻。讨厌。护士。这个电影怎么样？感觉？其实我一直都是不敢一个人来看这个电影的，就是因为我有个闺蜜，她也是骨髓移植，然后本来都已经就是等到了，但是人家临时有其他的安排，所以我觉得除了生命健康，其他真的都是小事。生命万岁！当我把兄弟打扮成美女，再让他跟我单身多年的学弟相亲。我看到他了。哎，你准备一下，准备一下。哎，泽，这边。龙哥，龙哥，这个是女生呢？啊，在车上。这小子已经迫不及待了，走，上车。故意提前打开车窗。这小子好像一见钟情了。好了，争得连话都不会说了。上车干嘛？哎，你们要不介绍一下呗？好，你好，我叫阿泽，你叫？我叫小玉。啊？哦，他最近晋升期啊，说不了话。哦。再跟他拉近一下关系。我可以不叫你阿泽，叫你小泽泽。这个小子迷成智障了。可以，你怎么叫都可以。哇，你就好啦。阿泽在车上一直都很害羞，所以我决定让小玉主动出击。吃个薯片呗，你们。我买了。直接就是一个深情投喂。这小子也是终于开窍了，也开始给小玉喂薯片。
哎，对了，我给你们约了一家网红西餐厅吃烛光晚餐哦，这店很难约的，我约了半个月才约到的。哎，不过就是有点远啊，你们可以先休息一下，好吧？先休息一下。这小子嘴都要笑歪了，不行，我不能让他这么爽。行行啊，别睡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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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什么事你不能晚点说吗？啊，不行啊，我这车快没电了，好像坚持不到西餐厅了。没电你不早说，我们赶着过去呢。没事，我这电车很方便的。我自己没电车的嘛，你现在去找充电桩都要半个小时，排队排长龙。那怎么办呀，小泽泽？交给我，交给我。这小子好像又要逞能了。他干嘛去啊？哦，我不知道啊。他到底在干嘛？哇，你去干嘛？去跟那个大叔能不能给我充20分钟吗？然后呢？被拒绝了。用个毛线充电啊？我未来可以直接换电的。赶紧上车，我带你见见世面。开始换电了，完全不用动手，这自动换电有点东西，全程只要3分钟，和加油一样快。换好了，开出去请小心。你看，3分钟不用吧？哇，牛啊 ！1 hour later。哎，你们有没有什么想喝的？小玉突然给我发了个信息，让我支开阿泽，不知道是怎么了。小泽泽，你能帮我去买瓶水吗？没问题啊，交给我。哇，这顶假发顶得我太难受了。原来是假发里面的夹子扯到头皮了。我不知道啊，是不是有夹子啊？然而弄你快点啊！弄好。哎，买水买不了多久，快点啊！哎，他怎么回来了？哎，你怎么这么快？不是买水吗？没拿手机啊？你没拿手哦，没拿手机啊？你用我的呗，一起去买呗。哎，不用，要的。是，等一下。